今天给大家模拟一起线路、断路、短路故障怎么查找的一个案例。因为条件有限，所以呢，我就用这个细线代替电缆，然后呢，我把这个细线做好标记，每一条线上呢都缠上对应颜色的胶带，方便后期咱们找这个线的时候好找。因为我这儿没有电缆，然后我是用这种胶带给它这个每一条线，我这是做了5条线，然后用胶带把这每一条线颜色都给它分开了。我这一条线做了10几米吧，大概就是做到这个位置。然后等一下的话，我会在中间某个地方给它做一个断路或者是短路的故障现象，然后咱们看看能用什么办法能把它这个故障点位给它找出来。所以因为咱们没有接地线，然后咱们要在这个位置给它做一条接地线出来，引到这个地方。好，这个接地线已经给它接上去了，然后把这个线呢，接到这一条线上，把这2条线给它接起来。线接好了，然后咱们在中间找一个地方，在这个位置把红色的线给它剪断。为了能让大家更直观的，咱们把这两个头咱们给它这样给它接起来。咱们的断点是在这个位置，那么咱们已经知道它在这个位置断了，所以咱们如果是整一条线缆在同一条电缆里边的话，它是因为有电缆有外皮的话，咱们是没有办法，或者是在墙里边、墙内、地下出现了这种情况，对吧？咱们如果不好查的情况下，它也不漏电，对吧？那么咱们怎么查呢？把这个红色的，把这几个头都给它扒开啊！这几个头都给它扒开以后呢，然后咱们除了这条红色的线，剩下的这3条线全部都要接到这个地线上面。然后咱们已经全部都接到地线上面了，然后咱们把需要用巡线仪去查找它的情况下，咱们要把黑色的夹子夹到这条线上，然后因为是我做的是红色的这条线断了，对吧？所以咱们把红色的夹子给它夹到这个上面，红色夹子夹到这个上面，对吧？然后咱们把发射器打开，接收器打开。现在信号很强，是吧？咱们调到手动挡，然后咱们先顺着信号往前找。到这个位置，哎，信号没有了，对吧？到这个位置信号就有了吧，对吧？到这信号就没有了，然后咱们再往回走，这边还有信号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把信号调小，再往回，咱们现在都可以，对吧？给它缩短这个距离。在这个位置信号很强，对吧？因为咱们是把红色的线已经给它剪断了。过了这个信号点，哎，它就不响了，对吧？这是一个断点的查找方法。咱已经给它做了一个断点的查找，然后正好是这个位置，咱们已经给它把线断掉了，是吧？那么咱们现在做一个短路，然后咱们要短路的话怎么查找？咱们现在把这个蓝色的线呢给它剪断，把这4条线头都给它扒开，咱们可以看得更直观一点，对吧？给它做一个短路，也就是说把这4条线呢给它拧一起。把它拧一起，然后短路点是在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咱们现在再回去。那么现在咱们已经把红色的线跟蓝色的线已经给它短路了，对吧？所以还是其他3条线，其他的线呢要给它做到接地给它让它把地线接起来，然后呢，咱们其中一个夹子夹到一条线上，
对吧？然后另外一个夹子再加一条线上，发射器打开，同样咱们要用接收器去找它，然后调到手动档线，在这里信号很强，对吧？咱们顺着这个信号一直往前走。看了吗？短路点是在这个位置的，然后过了短路点以后，信号就减小了。那么咱们现在可以把这个信号给它调小，然后调小以后再往回找，看上面有数值，对吧？这个位置信号是不是很强啊？然后过了这个地方，咱们可以继续再调小，然后咱们可以通过上面的数值去判断它短路点在哪个位置，对吧？因为这是短路嘛，对吧？所以咱们就知道在这个位置信号还很大，然后过了这个位置信号就变小了，看，对吧？在这是60、50多，然后过了这个地方，信号就变小了，40多了，对吧？再往前就没信号了，对吧？所以咱们能很快的锁定短路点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它的距离能测多远？咱们看一下啊。我找信号最大的地方，这个位置信号最大吧？现在咱们看一下这个信号能测多高啊？我现在站在这上面，这是自动的，然后是手动的啊，差不多有个1.5米左右吧，就这么个位置。感谢大家观看，请点赞转发。